今天为您分享的文章题目是假期推荐一生必看的四部高分电影。电影就是造梦，在梦中发现真实的自己。这是法国著名导演让·吕克·戈达尔接受采访时说的一句话。每个人的人生只有一次，只能去到有限的地方，认识有限的人，经历有限的事儿。但是电影拓宽了我们的生命线，短短两个小时里浓缩的人生智慧值得我们反复体会。正如一个网友所说，看电影可以让我成长。父母没教的人生道理，生活中没学会的处事真相，电影全都给我了。品读电影是一种非常好的富养方式。趁着假期有时间，有书君向大家推荐四部经典影片，希望能带给你启迪。一，豆瓣评分 8.7， 天使爱美丽，勇敢追求自己的爱情。网上有人这么形容爱情，你遇见过千百个人，他们不过是匆匆过客，接着你邂逅了一个人，他永远改变了你的生命。人生一程，相遇最美，相遇是爱情的萌芽，就在那一瞬间，一刻的心动结下了一生的缘分。天使爱美丽中的艾米丽曾影响过很多人的爱情观。影片中的艾米丽是一个羞涩孤单的女孩，小时候她被误诊为先天性心脏病，从此便与学校无缘。8岁时妈妈意外身亡，神经质的爸爸也开始沉醉在自己的世界。但是童年的孤独没有影响艾米丽向往美好的愿望。长大后艾米丽离开家，在一家风车餐厅工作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艾米丽在回家的路上被一阵美妙的歌声吸引，随声而去的她遇到了正趴在地上寻找东西的李诺。艾米丽动心了，她爱上了李诺，但是她只敢躲在李诺的背后偷偷看他，不敢表达。老邻居杜辉耶看穿了艾米丽的想法，他借着看录像带的机会暗示艾米丽，女孩应该大胆去爱。艾米丽回答她可能在策划中，老邻居说女孩太喜欢策划了，其实就是个胆小鬼。听了老邻居的话，艾米丽终于下定决心。当她打开家门准备飞奔着去找李诺时，发现李诺正站在门口。原来经过几次接触，李诺也已经被艾米丽深深吸引，两个灵魂相爱时，爱情的炽热胜过千万团火。两人四目相对，不需要任何言语便已经知晓了对方的心意。艾米丽高兴地潸然泪下，她收获了爱情，也获得了生活的勇气。幸福不会从天而降，凡事都要自己争取。我们或许不出众，或许很孤单，或许缺乏安全感，但当你遇到命中注定的他时，一切都会变得明朗。正如上爷中所说，我欲与君相知，长命无绝衰。每一颗柔软的心都会有人懂，爱情来了请一定勇敢起来，因为善待爱情就是善待我们自己。二，豆瓣评分 9.3， 触不可及，真正的友情触及心灵。老话常讲，人生有两大幸事，第一遇贤妻，第二得良友。人这一辈子若有幸得一良友，潜移默化中余生也会一路向好。正如如果一切重来中所说，一段真诚的友谊好过许多浮夸的表面上的朋友，真正的朋友都是渡你的人。触不可及中描述了性格迥异的两人逐渐成为贴心朋友的温暖故事。影片中的菲利普是一名富豪，他在一次跳伞运动中因为意外导致下身瘫痪，生活无法自理。虽然菲利普从小接受了良好的教育，养成了良好的教养，但是病痛和孤独还是让他变得性情乖张，脾气怪异。高价聘请来的陪护从未有人能坚持到两个星期，恰巧此时刚从监狱出来的年轻人德瑞斯正在找工作，阴差阳错间德瑞斯成了菲利普的贴身帮佣。起初两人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大相径庭，大家都害怕出现什么意外，但是随着了解的不断深入，性格迥异的两人竟然成为了很好的朋友。原来德瑞斯从来不把菲利普当成一个需要看护的病人，相反他带着菲利普开车、跳伞、看画展、逛酒吧，体验各种正常人生活中应该有的事情。正如一句话所说，我不想要同情，我要的是平等。德瑞斯对待菲利普的态度让他获得了久违的尊重，两个人互相走进了彼此的世界，菲利普也逐渐接受自己瘫痪的事实，
慢慢变得开朗。同样，菲利普也完全不在乎德瑞斯的过去，在一次次共同体验中，德瑞斯也重新找到了自我。人和人之间无法触碰的感觉是心灵之间的火花，或许这就是朋友的意义。他来到你的生命中，陪你度过阴霾，让你明白生活的真谛，领悟生命的意义。正如巴金所说，友情在我过去的生活里就像一盏明灯，照彻了我的灵魂，使我的生存有了一点点光彩。清风知雅意，荷香抚人心。人的一生中遇到的朋友不计其数，表面上的亲热不如身后紧握着你的那双手。一生朋友，一生朋友，余生愿你能得一良友，一生一起向前走。三，豆瓣评分 9.2， 小鞋子。人间最美是亲情。网上有人说，这一生的温柔要记得给家人留一份，因为这世间唯有亲情不可辜负。人与人之间有着许多绵延不断的情感，有白首不分离的夫妻之情，有团结一起的朋友之情，但是刻在我们骨子里陪伴我们整个生命的是亲情。亲情是一种深刻的情感链接，不管你是荣华富贵还是身无分文，都不可能斩断。小鞋子中讲述了一对兄妹的暖心故事。影片中，哥哥阿里和妹妹莎拉出生在伊朗的一个小村子，一次不小心，哥哥在买土豆时弄丢了妹妹唯一的粉色鞋子。因为家里贫穷，阿里决定不告诉父母，自己攒钱给妹妹买新的。在凑够买鞋的钱之前，阿里和妹妹每天轮换着穿鞋去上学。因为只有一双鞋子，兄妹俩上学都成了麻烦事儿。尽快买双新鞋成了两个孩子心中最强烈的渴望。阿里试图跟着爸爸去城里打工挣钱，但是父亲却在回来的途中意外受伤，治病花光了刚赚的钱。后来一次偶然的机会，阿里看到全县长跑比赛的通知，季军的奖品正是一双鞋子。他苦苦哀求老师批准他参加比赛。比赛中，为了实现妹妹的愿望，阿里在极度疲惫中不顾一切地向前跑，即使被人撞倒，他仍然爬起来继续往前。可是最后阿里的愿望却落空了，他在混乱中第一个冲到了终点。当人们纷纷向小冠军表示祝贺时，阿里抬起的眼睛里却满是失落。没有得到新鞋子，阿里一脸落寞地回到了家。当他到家后，却发现爸爸早已买好了送给妹妹的礼物，一双新鞋子。浓浓的亲情，质朴的真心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哥哥获得了冠军，妹妹得到了礼物，故事画上了圆满的句号。生活或许是平淡的，但是平平常常的日子却能在不知不觉中治愈心灵。因为我们的生命正是由这样一个又一个细碎的温情组成。追风筝的人中说，为了你千千万万遍。家人就是这样，可以无条件地为你做任何事情，这就是亲情赋予我们最坚定的信念。四，豆瓣评分 8.8， 幸福终点站。直面人生困境，生活总有转机。老话说，眼之所见其实是内心之物。我们的一生走走停停，难免遇到不顺心的事儿。一个人如果总是沉溺于过往，执拗于当下，注定到达不了远方。我们无法掌控生活，但可以控制自己。遭遇困境时，豁达接受，坦然面对，认真走好每一步，生活总会有转机。幸福终点站中的故事曾激励过很多深陷困苦的人。影片中的维克多为了实现父亲的遗愿，动身前往美国，但当飞机抵达机场的那一刻，他突然被告知自己的国家发生了变故，他的护照失效，签证也无法正常使用，自己的国家回不去，要去的国家也不让进，维克多陷入了困境，但他并没有因此消沉。正如作家丁立梅所说，无论天空如何阴霾，太阳一直都在，不在这里就在那里。面对苦难的态度决定了一个人一生的道路。维克多选择在机场住了下来，他睡在机场的长椅上，用公共洗手间洗漱，在机场兼职赚取生活费。时光不语，静待花开。虽然维克多也不知道自己将要去向何方，但他对未来的态度从不消极。他乐观地面对生活，真诚地对待其他人。他为没有证明文件的孝子拿回了父亲的救命药，帮助开餐车的小伙子追到了喜欢的姑娘，利用山羊帮助旅客解决了各种困难。
因为她的阳光善良，维克多还收获了美好的爱情，一位美丽的空姐爱上了她。淡定看人生，宁静做自己。终于九个月后，维克多的国家恢复了正常，他如愿走出机场，实现了父亲的遗愿。人生短暂，我们的生活一路向前，生活或许充满变数，但能真正影响人生走向的只有我们自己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一旦你选择了希望，一切皆有可能。当你爱上生活的那一刻，也会激活生命的花火。生活不会亏待任何一个心怀阳光的人，向前走吧，带着满腔的热情，步履不停，终会到达幸福的终点。知名导演英格玛·伯格曼说，我像个雷达，我接受东西，然后再像镜子一样反射出来，夹杂着回忆、梦境和理念。生命的广度和深度，生活中不会轻易触摸到的情感，都在电影里得到了放大。每部电影里都有一段值得品读的人生，从他人的经历中感悟自己的生活，这是电影带给我们最真实的意义。希望你能将在电影里的所感所悟体会消化，完善自身，收获圆满。